准备开始做晚饭了，今天就是这个菜。还小你就宰起来了。今天晚上准备用这个炒个鸡蛋，够炒一盘了。准备开始焯了，满满这一大锅一顿就吃没。过两天咱俩去采吧，你也能去平坡。第一个菜刺老鸭炒鸡蛋，对于这个菜我已经垂涎已久了。开始放吧。其实这个时候应该是叫刺嫩芽，不应该叫刺老芽，都是嫩芽。出锅，今天的鸡蛋是买的，不是家里的小笨鸡儿。扇皮子咋吃啊？蘸酱吗？对，蘸酱吃也行，攥一下就行。准备开始吃饭，今天晚上简单，就炒了一个菜，刺嫩芽炒鸡蛋，然后焯了一个山米子，完了我姨还从后院挖了个婆婆丁，直接蘸酱吃就行了。全是山野菜啊？是，全是野菜。是，这回就不用买菜了，全吃山野菜就可以了。能吃一段时间哈？那当然了，现在就不用买菜了，你知道呗？完了再多采一些，冻起来就行。对，今天我说吃饭不用喊，我尝一下这个刺嫩芽，不大劲儿。第一次吃，不大劲，很好吃。那鸡蛋，你说跟咱们鸡蛋，这个买这个鸡蛋跟咱们这个自家鸡蛋太远了，不像是两。关键炒的时候腥，两个色儿，自己那鸡蛋咋炒都不腥。管自己散养的，肯定都没办法比跟自己家养那个。刚带双袋说崩一下子看看。是中不中？是就是说把这个给焯水过的呀，就是焯水一下，然后塑封。不焯水不中。不焯水你挨闷，到那嘎达水分一跑了就不好吃了。嗯，你焯完了这个塑封应该能行。我今天晚上试一下。拿袋先封一下，少封点。少封点。行。今天这菜有点太素了哈，咱家啥时候荤过呀？你这说的不是，但也没有这么素呀，你瞅瞅，全是绿草。但今儿这菜可是全是野生的，全是绿草。你今天上山采了多长时间呢？没采一会儿，那一大堆哦，可多可多了，一下子就过去了。没有，都没有。有，这不好摘，你抓。有俩小时吧。太小，有了。干活没注意，反正。有。就是不好摘，你知道在哪？不好采。太小，你知道在哪里吗？累腰，就是很累腰。你知道在哪里吗？在那个榛子秧里边，你都得，对，你得往里钻。哎，对，得往里边钻。这时候，这阶段，这时候吃饭就是费酱。这个，就是这一碗酱没了，啥时候没了？吃着吃着就没了。这菜，那个啥呀，不蘸酱也不行呀。就现在正吃这蘸酱菜的季节吗？下次得整两碗酱了。费酱。我们四个，三个人吃大米，就我一个人吃馒头。我是不能采山野菜，我每次采山野菜，我都要多吃馍。看初几了，那咱也得下。那吃起没有酱吃的。今天你吃的最快啊。是吧？哎呀，我的妈！我要不是因为采山野菜多吃一个馒头，我也吃完了。又多吃一个馒头。哎，你这干点活还不中呢，光多吃馒头。下饭是吧？养不起了是吧要？吃饱了。